不要晃，不要晃。靠近，拉远一点。小声一点，不要讲话。哦，这个这样。这张已经酝酿很久。嗯。晃神。你有拍到吗？有。拍到，很亮。我现在在拍。你蹲低一点，让它拍它上面。对对对。哦呦，好像有以前那个小时候停电的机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开开了。妈妈，为什么可以关了吗？我这个闪电很厉害。下一下也好，不要没那么热。对。把那个。哎。好。没有了。哎呦。这个很大声哦。哎呦。还好啊。大雷。这应该很快就停。哎呦，哦，这个很厉害。它到8点半，闪到8点半。有吗？可以开那个灯。不要开，先不要开，先不要开。我知道，我先拍完这个可好。我。哎呀，好了啦，你借机会在那边。等一下，我先拍完。